我係 K3A 班嘅曾希月，我嚟朗誦《弟子規》。弟子規，聖人訓，手炮弟，此謹慎。泛愛眾，而親仁，有餘力，則學文。入則校，父母呼，應勿喚。父母命，行勿懶。父母教，須敬聽。父母責，須信承。冬則溫，夏則靜，晨則省，昏則定。出必告，反必面。居有常，業無變。事雖小，勿擅為。久擅為，子道虧。物雖小，勿私藏。久私藏，親心傷。